大家好，出去然后游逛了20多天，最后回来还得言归正传，干正事，还得干咱们这个鸡呀怎么销售呀。今天给大家讲讲什么是纯散养的柴鸡啊。现在是最重要的时候就能看出来了，显现出来了。看见这鸡了吗？鸡冠子都已经动了，这个鸡脚，现在这鸡脚也已经动了。如果大家去买鸡去，分辨不出来这个小鸡儿是不是散养的，看这块就知道了。这脚已经磨成这样了，如果它那个脚特别的干净，特别的黄，那肯定是100%不是纯散养。这个鸡灯也是能证明月龄的。如果没有这个小的这个鸡灯，这个鸡肯定就是时间特别短，搁大锅一炖肯定就熟了，也不好吃。